大家好，下面给大家介绍一下我们公司快速连接器的操作方法。首先介绍一下所需要用到的工具：切割刀、皮线开拨钳、涂层剥离器、皮线夹具，重复使用的时候用到的卡片、无皴纸，这是我们连接器的主体。首先第一步，将维护套穿入皮线，开拨皮线，开拨长度大概在4到5厘米，然后用涂层剥离器进行涂层的剥离。剥离完毕，用沾有酒精的无皴纸进行擦拭，弯曲度测试。将处理好的皮线光缆放入夹具，进行切割。将夹具放置切割刀槽道，并且顶到头，切割。切割完毕，取出皮线光缆，拿到连接器主体，将皮线光缆慢慢穿入连接器主体。当皮线光缆穿至阻挡处，会发现光纤产生微弯，这时按住尾部，取出离心槽开启条，将维护套推至前，并且旋紧，套上外护套，操作完成。因为我们公司的快速连接器是可以重复使用的，所以下面给大家介绍一下重复使用的时候。首先第一步，取出外护套，将重复开启的卡片放置连接器主体，并且推向前，旋开维护套，取出皮线光缆。接下来就按刚刚的操作方法重新使用，注意重复使用的时候要保证离心槽开启片处在这个位置。